我花2000请爸妈吃大餐，可结账时，服务员却递来一张62000的账单。一位先生把他儿子6万元的升学宴记在您账上了，他还留了张字条，说是您叔叔已经受益的。我看着那张漏洞百出的字条，直接拨通了110。喂，您好，我在酒楼被人诈骗了，金额6万。我的声音不大，但在这间以静谧雅致为卖点的酒楼大堂里，却清晰得如同惊雷。最后那句金额6万，更是让周围食客的筷子都停在了半空中，而我爸妈还处在震惊和茫然中。小峰，是不是搞错了？你先把电话挂了，咱们再问问清楚。是啊，报警，多大的事儿啊！万一真是哪个远房亲戚喝多了开玩笑呢？我没有挂断电话，对着电话那头报出酒楼的地址。是的，我现在人就在这里，随时可以配合调查。电话挂断，整个大堂陷入了一种诡异的寂静。不到1分钟，一个挺着啤酒肚、穿着笔挺西装的中年男人快步走了出来。这位先生，有话好说嘛，何必闹到报警呢？可能就是个误会，上面不是写了是您叔叔吗？说不定就是跟您开个玩笑，想给您个惊喜呢。他这番话说得轻描淡写，好像6万块钱只是一个无伤大雅的玩笑，可爸妈却被他这套说辞和一身领导气派唬住了。是，赵经理说的是，我们再问问，可能真是哪个不着调的亲戚。咱们家哪有叫刚的亲戚啊？那一瞬间，我心头窜起一股无名火。我的父母因为这份善良，在面对这种场面时显得如此无力。这就是骗子和无良商家最喜欢看到的局面。我深吸一口气，赵经理，第一，我重复一遍，我以及我的家人，没有任何一个可以被称为刚叔叔的亲戚。第二，一笔高达6万元的消费，在没有账单所有人本人签字，没有电话核实，没有任何刑事预收权的情况下，你们酒楼仅凭一张来路不明的字条，就敢直接记在我的账上，请问这是你们待客的规矩吗？我们是看那位先生跟您一家人聊得很熟络的样子，而且他信誓旦旦地说是您受益的，我们才……我直接打断他，毫不留情。看起来很熟络，信誓旦旦，这就是你们作为一家高档酒楼的风控标准？我环顾四周，指了指天花板上华丽的水晶吊灯和墙上挂着的昂贵装饰画。你们酒楼几十万上百万的装修，金碧辉煌，结果核心的管理制度连楼下巷子口那个卖麻辣烫的路边摊都不如，人家阿姨加个蛋还要问一句呢。说的对啊，6万块钱呢，说记就记了。这家店的管理也太混乱了吧，以后谁还敢来吃饭？万一下次记我头上怎么办？细思极恐啊。赵经理脸上挂不住了。先生，你不要在这里胡搅蛮缠，你这样是严重影响我们做生意。我告诉你，这账单核对过，没问题。今天你要是不结清这笔账，我们也有权利留你，不让你离开。威胁，赤裸裸的威胁。我非但没怕，反而笑了，拿出手机对准他那张因愤怒而扭曲的脸，按下了录像键。可以，把你刚才的话再说一遍，当着我手机摄像头的面，当着这么多客人的面，清清楚楚的再说一遍。在他们抵达之前，你们酒楼要对我进行非法拘禁。赵经理的气焰瞬间熄灭了，嘴巴张了几下，却一个字都再也吐不出来。10分钟后，酒店大门外红蓝警灯疯狂闪烁，2名警察推门进来，带头的老警察满脸严肃，旁边年轻的直接亮出执法记录仪。警察一露面，大堂里那股压抑的氛围瞬间被冲散，全场目光唰的一下全盯向大门。刚才还嚣张跋扈的赵经理瞬间上演川剧变脸，满脸黑线，秒变疯狂讨好，一路小跑迎上去，腰都快弯贴到地上了。哎呦，同志，辛苦了，大热天的还跑一趟，没事，一点小误会，纯属家务事儿。胖身子拼命往前挤，想挡住警察视线，把人往旁边拉球撕了。带头的王警官什么场面没见过，冷着脸一把绕开他，眼神犀利直奔我走来。你好，是你报的警？是我。当着警察的面，我直接把前因后果盘得清清楚楚，不加戏不卖惨，就像汇报工作一样，全凭事实说话。事情就是这样。这是6万2的账单，这是那个冒牌叔叔留的字条。账单连同那张破纸条一把递了过去，王警官顺手接过，年轻警察马上拿记录仪怼脸拍下证物，手指着字条，我直接甩出破绽。您看，第一，这纸上就一个鬼画符的刚字，没全名没电话，真想请客的亲戚能搞得跟做贼一样吗？第二，纸上写着我同意了，证据呢？录音截图啥都没。酒店光凭这一句话就把6万块的账甩给我，糊弄鬼呢！王警官听完，眼神一沉，点了点头，死盯旁边脸色铁青的赵经理。这位客人提出的疑点，你们怎么解释？6万块的账，你们连个电话都不打，也不当面找林先生核实一下吗？赵经理直接汗流浃背，冷汗顺着油腻的肥脸直往下砸。同志，
我们也是看刘先生说的太真，俩人看起来又熟，才放松了警惕。越说声越小，这破借口连他自己都心虚。就在双方僵持不下的时候，场面突然反转。刚才吓破胆的前台小妹捧着个无线座机，跌跌撞撞的冲了过来，像捧着个定时炸弹。赵经理，电话找林先生的，说是他叔叔。叔叔俩字一出，全场瞬间死寂。2名警察带头，所有人齐刷刷死盯那部电话。我心里直犯冷笑，真是天堂有路你不走，地狱无门你闯进来。警察都端盘子上了，这骗子居然还敢上门送人头，绝对是骗人骗出幻觉了。真以为靠张破嘴就能指鹿为马？王警官眼中金光一闪，不动声色递个眼神，录音功能打开。年轻警察秒懂，马上调好设备。王警官朝我使了个眼色，接吧。一把抓过服务员手里抖个不停的电话，当着全场的面直接按开免提。喇叭里立马飘出一个贼油腻又假装热情的男声，响彻大堂。喂，是小凤吗？我是你刘刚叔叔啊。那语气熟络的让人反胃，演得跟亲生骨肉失散重逢似的。我妈站在身后茫然摇头，不认识。我爸在旁边警惕拉满，眉头直接拧成个死结，攥着电话语气冷若冰霜。我不认识你。对面赶紧尬笑掩饰。哎呀，你这孩子真是贵人多忘事，怎么能不认识叔叔呢？你小时候叔叔我还抱过你呢，在你们家楼下那个小公园，你忘了？话术玩得很溜，全是放之四海而皆准的套词，根本不敢提具体地名。但我可不吃这一套，冷眼旁观，听他继续作妖。他还以为我上钩了，开始装起长辈来。小凤啊，今天你请爸爸妈妈吃饭，庆祝结婚纪念日，这么大的好事，叔叔知道了，替你高兴。这不寻思着我儿子今天也办升学宴，大家喜上加喜，就凑一起热闹热闹嘛，都是自家人，别分那么清。第一波道德绑架直接安排上，一家人说什么两家话？你现在出息了，在外面做大生意，挣大钱，还能差叔叔这点饭钱？你听叔叔说，做人不能忘本。今天你爸妈可都在这儿呢，你当着这么多人的面，又是报警，又是怎么样的？这不是让你爸妈脸上难看吗？让他们在亲戚面前抬不起头啊！刀刀往老实人的软肋上扎，疯狂拿面子亲情施压，想把我死死拿捏。老爸听完当场压不住火，一把抢过话筒。你谁呀你？我警告你，别在这儿胡说八道，败坏我儿子名声。我们家就没你这号亲戚。老爸当场发飙，顾犊子的劲儿瞬间给我打了满管血。拿回电话必须反杀。刘先生是吧？既然你说是我叔叔，是我家的亲戚，那很简单。语气冷得像块冰，直接一刀见血。故意停顿了1秒，吊足全场胃口。你现在当着同志的面报一下我爷爷奶奶的名字，或者我外公外婆的名字也行，只要你说对一个，这6万块钱我二话不说立刻结账。刚才还逼逼赖赖的声音瞬间死寂，免提里全是空气凝结的尴尬味儿，现场连喘气的声都没了。赵经理脸绿的发黑，跟生吞了活苍蝇一样恶心。憋了几秒，骗子彻底急眼，伪装当场碎落一地，语气直接破防，露出老赖的底色。你个毛头小子，你他妈怎么回事？有你这么跟长辈说话的吗？读了几天书，真把自己当个人物了。我告诉你，别给脸不要脸。今天这钱你结也得结，不结也得结，不然我让你好看。从知心大叔秒变黑社会放狠话，惹急眼了是吧？我一声冷笑，脸是自己挣的，不是别人给的。你在哪个包厢消费的？别躲在电话后面了。警察同志想当面跟你聊聊家事，你敢？对面像疯狗一样狂吠，满嘴喷粪掩饰自己的无能狂怒，紧接着啪的一声，直接落荒而逃，挂断电话。大堂里鸦雀无声，吃瓜群众这下全看明白了，满眼都是鄙视。放下电话，眼神死死咬住下瘫的赵经理。王警官眼神如刀，声音冷得吓人。赵经理，现在你还觉得这是家务事吗？赵经理两腿一软，差点跪下。他心里门清，这回篓子算是捅破天了。警察那眼神恨不得把他活刮了。立刻去把你们9楼大堂、前台还有所有公共录像调出来。现在气场全开，没留半点商量的余地。经理吓得魂飞魄散，连滚带爬直奔监控室，嚣张气焰被踩了个稀碎，转身语气缓和下来。林先生，麻烦你再回忆一下，你进来到落座期间有没有注意到什么可疑的人？我立马在大脑里疯狂回放。职业病犯了，我平时就习惯把周围人扫个底朝天，进门直奔靠窗位。隔壁桌那个老男人极其反常，50来岁，套着个宽大夹克，浑身冒着局促感，贼眉鼠眼老往我们这瞟。聊天时还拼命侧过身子，竖起耳朵听。我当时以为他只是好奇，并没有太在意。现在想来，他应该就是那个骗子。王警官点点头。外貌特征记得吗？国字脸，皮肤偏黑，有点谢顶，笑起来眼角有很多褶子，看起来很老实巴交。
就这种长着一张毫无攻击性的脸，往往搞起诈骗来最要命。话音刚落，赵经理带着技术员抱起电脑狂奔回来，态度直接发灰，满头大汗，拼命表现。同志，调出来了，都在这里。那个消费了6万的升学宴，总有登记信息吧？登记人是谁？留的什么电话？经理猛拍脑门，像条疯狗一样飙回前台翻记录，马上抓着本登记册跑回来，手指狂抖指着一页。查到了，在这预订包厢是楼上 VIP 区牡丹厅，登记人刘小辉，留的电话就是刚才打过来的那个，登记姓名刘刚。实锤了，线索完美闭环，骗子根本没跑，就在这栋楼里藏着呢。呼叫支援，封锁牡丹亭，控制住现场所有人。旁边警察雷厉风行，立刻拿起对讲机摇人封锁现场。就在这时，监控画面切了出来，画面拍得清清楚楚。我们刚坐下，那个穿深色夹克的中年男人刘刚就站了起来，假装打电话，在隔壁桌来回溜达，俩耳朵全程竖着，拼命往我们这边凑。监控里，我正掏出给老妈准备的结婚纪念日礼物，一条亮闪闪的珍珠项链，亲手给她戴上。老两口笑得合不拢嘴，一家子其乐融融。而那个刘刚就在几步开外，死死盯着那条项链，两眼直放光，满脑子都在打着算盘。看到这，我后背直发凉。感情从刚进门那一刻，我们一家就被这老狐狸盯上了。紧接着更让人火大的画面来了，我们吃完饭起身往外走，刚好跟准备去前台的刘刚撞了个正着。监控里他突然跟打了鸡血一样，冲着我爸妈疯狂点头哈腰，嘴里念念有词，像是在道谢。老两口当时还以为是别的桌喝大的客人认错人了，出于礼貌就笑着点了个头回敬。谁能想到，就这一个客套的点头，竟然成了他嘴里跟我们一家子很熟的铁证。看到这幕，老妈气得浑身直哆嗦，一阵后怕。天啊，这个人怎么能坏成这样？后面的监控更是直接把实锤砸在脸上。刘刚走到前台，掏出早准备好的破纸条，拍给年轻服务员，一边满嘴跑火车，一边指着我们走远的背影，演得那叫一个逼真。服务员被他一套连招忽悠瘸了，居然真就把字条收了。整个空手套白狼的作案过程被监控拍了个底朝天，真相彻底大白。赵经理盯着电脑屏幕，脸灰得像擦了锅底灰，他心里门清，这次酒楼怎么洗都洗不干净了。他转过头，声音抖得像在讨饭。林先生，对不起，这绝对是我们的重大失误，是我们瞎了眼，管理不到位。您看这……现在说这些，晚了，我要求公事公办。话音刚落，几名增援的警察已经冲进大堂。王警官大手一挥，眼神凌厉，带着人直奔电梯，目标锁定楼上牡丹厅。这场处心积虑的连环套，马上就要迎来最惨烈的翻车。好戏正式开锣。牡丹厅门口，两扇厚实的大红木门关得死死的，隔音效果一流。门外，警察杀气腾腾，气氛紧张到了极点。门内骗子一家还在推杯换盏，喝得热火朝天。王警官连门都懒得敲，直接冲身后一扬下巴。两名警察一左一右，猛地一把推开大门，砰的一声巨响，两扇门狠狠砸在墙上，震得走廊直响。屋里闹哄哄的敬酒声瞬间掐断，所有人全被这阵势吓傻了眼。超大的圆桌边，挤挤挨挨坐了20多号人，正中间主位上，那个穿深色夹克的谢顶男正举着酒杯，喝得满脸通红，唾沫星子乱飞的在那吹牛逼。这孙子正是监控里那个满肚子坏水的骗子刘刚。一看来势汹汹的警察，他脸上的狂笑瞬间冻住，举在半空的酒杯直接定格。旁边坐着个一脸稚气的男孩，应该就是他儿子刘小辉，脸上还挂着准大学生的得意，这会儿直接被吓懵了。王警官眼神跟刀子一样死死盯在刘刚身上，声音像洪钟一样砸满全场。刘刚，你涉嫌诈骗，马上跟我们走一趟。这话一出，全场直接炸锅。刘刚的酒瞬间吓醒了一大半，噌的一下弹起来，脸上挤出个比哭还难看的假笑，拼命摆手。警察同志，哎呦，绝对是搞错了，诈什么骗啊！我就是跟亲侄子开个玩笑，臭小子不懂事儿，咋还真报警了呢？瞄到了后头满脸寒霜的我，秒切演技，装出一副长辈痛心疾首的死相。小峰，你这孩子咋这么不分轻重？赶紧跟警察说清楚，一家人闹什么闹？今天是你弟升学宴，整这出让叔叔这张老脸往哪儿搁？这老登倒打一耙的功力简直是出神入化。一桌子7大姑8大姨瞪神过后，立马开始七嘴八舌的帮腔。就是啊，屁大点事儿，一家骨肉抱啥紧啊？现在的年轻人真是冷血绝情，长辈给台阶都不下。小伙子差不多得了，你看把你叔急的，别给家里大人添堵。一群人像苍蝇一样嗡嗡乱叫，想仗着人多势众拿人情世故压我，强行指鹿为马。老妈耳根子一软，又开始犹豫，悄悄拽了拽我的衣角，满眼哀求。
嫌闹得太难看，想让我服软拉倒。老爸一眼看穿，直接伸手一把按住老妈的手，闷声不响地往前跨了一步，像座山一样护在我旁边。就这一个动作，瞬间给我充满底气。我顶着这帮老糊涂的唾沫星子，拨开人群，直接怼到刘刚脸上，懒得跟他废话，半个眼神都没给那帮亲戚，直接掏出手机，翻出刚热乎的通话录音，果断按下播放键。你个毛头小子，你他妈怎么回事？有你这么跟长辈说话的吗？我告诉你，别给脸不要脸。今天这钱你结也得结，不结也得结，不然我让你好看。刘刚那歇斯底里、满嘴喷粪的咆哮声，通过喇叭扎的满屋子全听见了。刚才还吵翻天的牡丹厅，瞬间死寂，连根针掉地上都能听见。帮腔的声音全被掐断，亲友团全看傻了眼，脸上的表情一个比一个滑稽。关掉录音，抬起头，眼神像钉子一样死死扎进刘刚眼里。这位好叔叔，你刚才那在电话里可不是这副嘴脸。声音不大，但每个字都像大铁锤一样哐哐往刘刚天灵盖上砸，甚至连我亲爷爷奶奶叫啥你都憋不出来半个字。刘刚那张老脸瞬间上演调色盘大戏，从装腔作势的猪肝红到被当众扒皮的死鱼白，再到丢人现眼的铁青色，最后直接灰败的像块抹布。旁边的儿子刘小辉脸憋得通红，羞愤交加，三观碎了一地，猛地低下头，恨不得当场遁地。王警官冷冰冰的声音砸下来，直接给这场闹剧盖棺定论。还在瞎编是吧？监控加录音，铁证如山。懒得再听他废话，冲身后警察一挥手，咔嗒一声脆响，一副银手镯当着全家老小的面，死死靠在了他那只刚举被吹牛逼的咸猪手上。刘刚就像条被抽了骨头的死狗，垂头丧气被警察夹着往外拖。刚才还牛气冲天的升学宴，秒变大型社死现场，沦为全场笑柄。就在快被押出门那一刻，一个中年大妈嚎啕大哭追了出来，一把死死揪住我的胳膊。小伙子，求求你，抬手放他一马吧。这应该就是刘刚老婆刘小辉亲妈，满脸鼻涕眼泪，头发像个疯婆子，眼神里全是惊恐求饶。他就是脑子进水，一时糊涂，他真不是坏人。说刘刚前阵子赌博烂了心肝，欠了一屁股高利贷，被人追得满街跑，办这场升学宴纯粹是想打肿脸充胖子，在亲戚面前装大爷，然后找个大冤种把天价饭钱神不知鬼不觉给结了。他也是为了孩子呀，哪个亲爹不想让儿子长脸，风风光光去报道？他真是被逼急了，才出了这么个馊主意啊！哭的那叫一个肝肠寸断，这套话术简直是道德绑架的天花板，张口闭口为了孩子，搞得像拿了免死金牌，啥烂事都能洗白。老妈天生心慈手软，一听对方哭得这么惨，加上一句为了孩子，圣母心当场泛滥，嘴皮子动了动，就想替骗子求情。我一眼识破，赶紧一把按住老妈肩膀，给她递了个安抚的眼神，稳住她，转头死盯着那个还不松手的疯女人，语气冷得结冰，压迫感拉满。阿姨，我就问你一句，想让自己儿子有面子，就能理直气壮去骗别人的血汗钱吗？想让你儿子风光，就能把我今天来过纪念日的亲爸亲妈当成随便拿捏的超级大元鲁吗？我爸妈的面子谁来赔？我们的精神损失谁来结账？几句话像连环刀一样刀刀致命，直接把他那套苦情母爱戏码扎了个稀巴烂。他当场被怼得屁都放不出一个，攥着我的手瞬间像泄了气的皮球松开了，简直搞笑。凭什么？凭啥你家太子爷是别人的爸妈就活该当草？凭啥你家缺钱你有理，别人的血汗钱就活该被你吸干？就在这时，一直低着头没吭声的准大学生刘小辉默默走上前，他没像他妈一样撒泼打滚，而是直直走到我面前，红着眼圈扑通一下给我鞠了个90度的深躬。对不起哥哥，对不起，这破事儿全是我爸造的孽，拖累你们了。这饭钱我就是去搬砖砸锅卖铁也一定还你。这孩子的眼里没有他爹的贼眉鼠眼，也没他妈的死皮赖脸，全是恨不得找个地缝钻进去的羞耻感和骨子里硬撑出来的担当。看着这个跟他老赖爹完全不是一个品种的半大少年，我心里直接五味杂陈。说到底，他也是被亲爹坑的受害者，本来大喜的日子硬生生被他爹糊了一身甩不掉的臭泥巴。我沉默了几秒看着他，这不怪你，但你爸必须为他自己干的烂事负起法律责任。至于这笔钱，我1毛钱都不会出。酒楼管理烂成这样，惹出这么大个雷，必须全责兜底。这话一出，那对母子当场愣住，赵经理更是吓得浑身打了个冷战，懒得再搭理旁边哭哭啼啼的母子俩。我直接走到赵经理面前，老爸老妈也硬气的跟在后头，盯着他那张比上坟还难看的脸，语气瞬间降到冰点。现在人已经抓进去了，赵经理，咱们该好好盘算盘算这6万块的烂账，
还有我们一家的精神损失费了。重回1楼大堂，气氛跟刚才简直是一个天一个地。吃瓜群众基本散光，现场就剩我们一家和9楼的员工。赵经理那股子狗眼看人低的嚣张劲儿全没了，像个狗腿子一样跟在我屁股后面点头哈腰。林先生，您千万消消气。今天这事千错万错，全是9楼的错，是我们管理漏风，员工眼瞎，才让您二老受了这么大委屈。您看这么着行不？今天您自家消费的2000块直接免单，算是赔罪。至于那6万块的窟窿，您放100个心，我们9楼全扛了，绝对不牵惹您1分钱。您看这处理结果还成吗？他满眼试探，巴巴地望着我等回复，想拿免单私了，自己抹平坏账。这估计是他手里仅剩的底牌，也是他能给出的最大诚意啊！换成普通老百姓，碰上这破事，可能也就借坡下驴了。毕竟没亏钱还白蹭顿饭，但我偏不吃这套。端起茶杯，慢条斯理地吹了吹茶叶渣子，一口没喝，接着往桌上重重一磕，砸出一声脆响，掀起眼皮盯着他，毫不客气地摇了摇头。赵经理，你是不是搞错了什么重点啊？第一，我吃饭我买单，天经地义。我们自己花的2000块，我1分不少照结。我不是来这儿讨饭占便宜的，我是来维权的。第二，那6万的烂账本来就跟我八竿子打不着，是你们自己眼瞎放进来的骗子。这锅本来就该你们背，拿你们自己的烂摊子来当筹码，换我闭嘴息事宁人，你不觉得搞笑吗？几句话砸过去，他的假笑瞬间焊死在脸上。估计当了这么多年经理，就没见过我这么软硬不吃、油盐不进的刺头。我身子往前一压，眼神死死锁住他。咱们现在要聊的，根本不是那6万块，而是你们9楼必须给我和我家人的赔偿。赔偿？胖子眼珠子都快瞪掉地上了，仿佛听见了外星语。没听错。就是赔偿。我直接掰开揉碎，把账算得明明白白。第一，今天是我爸妈结婚30周年纪念日，就因为你们放进来的骗子，老两口吓得够呛，好好的喜事搅和成警匪片现场，这笔精神损失费，哼，你们必须掏。第二，我在这大堂被指着鼻子骂不孝顺，被骗子电话恐吓，甚至被你亲口威胁要扣人，我的人格尊严和人身安全全受损了，这笔精神损失费你们还得掏。第三，帮你们擦着大屁股，浪费我一堆时间和精力，连带耽误了后面的工作安排，这笔误工费你们照样得掏。我每甩出一条，他的脸就跟着惨白1个度，3条算完，他整个人已经跟张白纸一样没血色了。从包里抽出平板，翻出刚才等警察时备好的法律条文，一把推到他眼皮底下，看清楚消法第7条和第10条，消费者接受服务，享有人身财产安全和人格尊严不受侵害的权利。这次翻车，你们9楼非但没做好安全把关，出事后你还跟骗子穿一条裤子，联合起来给我施压。往大了说，你们这叫严重失职；往小了说，你就是诈骗犯的帮凶。盯着屏幕上白纸黑字的法条，他脑门上的汗简直像水龙头一样往下开，打死他都想不到，眼前这个戴着眼镜看着挺斯文的小伙子，不光嘴像刀子算账极狠，居然还踏马是个懂法的高手。趁他病要他命，我话锋一转，直接刀向他最痛的软肋。赵经理，我是搞风险投资的，这几个字一抛出来，他猛地打了个哆嗦。我们评项目不光看赚多少钱，更看重风控和招牌。你们这么大个全国连锁高端酒楼，这块金字招牌值多少钱？你心里比我们清。今天这烂摊子要是全网曝光，骗子精准作案，酒楼管理拉胯，经理恐吓顾客，你猜你们招牌会碎成什么样？总公司股价会怎么跌？蒸发的钱够赔多少个6万块？这雷劈下来，你扛得住吗？最后一句刻意放慢语速，杀伤力直接拉满，字字句句像大铁锤，抡圆了往他心窝子上猛砸。在我剥茧抽丝的专业降维打击下，他的心理防线轰然倒塌，哪还敢再废话半句，抖得像个帕金森一样掏出手机，疯狂拨号摇人。喂，陈总监吗？天塌了！声音里全是快要吓尿的哭腔。老爸老妈在旁边全程围观我怎么降维打击，把一个狗仗人势的经理逼成一条丧家犬。二老眼里的恐慌早就烟消云散，全是护犊子的自豪和满眼的欣慰。我心里门清，这场索赔的硬仗我已经把对面按在地上摩擦了。1小时后，兜里电话响了，是王警官打来的，直接在电话里把局里的突审结果给我露了个底。那个冒牌叔叔刘刚，裤衩子都交代干净了。猜得没错，就是个老油条惯犯，行不更名坐不改姓，就叫刘刚。本地地痞没个正经工作，烂赌鬼一个，在外面背了10几万的高利贷，之前就靠着这招乱认亲戚蹭吃蹭喝。
在周边县城屡次得手，几百上千的霸王餐没少吃。每次被蹭的人一看钱不多，又嫌报警嫌丢人，或者真以为认错了亲戚，哑巴吃黄连，让他越混越肥，搞得他胆子彻底肥了，甚至还总结出了一套作案兵法。审讯里他全吐露了，作案直接分4步走，简直就是个诈骗流水线：踩点、偷听、搭讪、强行绑架。第一步踩点，专门蹲守高档酒楼，撒网捞大鱼，猎物画像极其精准，专挑那种看着不差钱、拖家带口、有老有小、一团和气的家庭聚餐。因为这帮老狐狸深知这种家庭重感情死要面子，绝对是案板上最肥的肉。第二步偷听，猎物落座立马凑到隔壁桌，竖起耳朵疯狂偷听拼凑情报，谁是爷爷谁是孙子，今天过啥节干啥工作的，全被他摸得门清。这些碎料全被他拿来当后面攀亲戚的底牌。第3步搭讪，摸清底细后，瞅准你去上厕所或者结账的空档，强行上去跟家里的老人套近乎，随便甩句大哥大嫂好久不见，或者瞎喊句恭喜发财，伸手不打笑脸人。正常人就算不认识，也肯定会礼貌性的点个头，就这一个点头的动作，成了他在服务员面前装熟人的绝佳铁证。第4步强行绑架，结账时直接把天价单子扔你头上，仗着亲戚身份和同意了的鬼话，硬生生甩锅。一旦被拆穿，立马电话轰炸 PUA， 全是些不给面子、忘本白眼狼之类的烂词，道德绑架玩得飞起，逼你乖乖掏钱消灾。王警官在电话里直摇头，这种拿亲情面子当刀使的精准杀猪盘，专门死磕老实人的软肋，简直恶心他妈给恶心开门。听完这套连招，我后背惊出一身冷汗。搞了半天，从迈进酒楼大门那一秒起，我们一家就已经成了他盘子里的菜。这孙子盯上我们的理由，更是听得人毛骨悚然。一是我亲手给我妈戴那条珍珠项链被他瞄见了，在他那双狗眼里，那就是明晃晃的人傻钱多速来。二是一家人其乐融融，老爸老妈一看就是心太软的老实巴交人，他一眼看穿我们好面子，笃定我们会为了息事宁人自认倒霉，加上偷听到我们在过结婚纪念日，更是铁了心要宰我们。他觉得越是重感情的家庭，女人和小孩越容易被亲情派忽悠，被逼着拿钱了事，把每一步都算到了骨头缝里，连怎么跟我爸妈偶遇点头都提前在脑子里过了800遍，环环相扣，步步死磕人性最致命的弱点。听完这些内幕，我简直不敢细想，要是今天我稍微怂那么一下下，要是听了老妈的话妥协撕了，要是被他电话里那套大道理给绕晕了，那这6万块钱的巨坑绝对砸在我们一家子头上了。老妈听完案情通报，吓得直拍胸口顺气。我的老天爷，这哪是诈骗啊，这简直就是吃人不吐骨头的畜生。老爸也在旁边黑着脸，越想越后怕，掐断电话，心里那股火非但没消，反而烧得更旺了。我转过身，把这刚出炉的烫手黑幕原汁原味不带感情的讲给那个正急得像热锅上蚂蚁的赵经理听，直接甩脸告诉他刘刚是个老炮，手段极其下作，而我们一家纯粹是因为你们酒楼筛子一样的安保才被送上门当了待宰的肥羊。这些重磅炸弹绝对是我接下来敲打酒楼的最硬底牌。半小时后，酒楼的区域大总监总算磨磨蹭蹭的现身了，来的是个30多岁的女人，一身名牌高定套装，妆容精致，浑身上下狂飙职场精英的架势，但这装出来的气场里，骨子里透出来的全是眼高于顶的傲慢和瞧不起人。这女的姓陈，就是刚才赵经理电话里求救的那个陈总监。上来先是一套毫无灵魂的机器人道歉，接着直奔主题，摆出一副居高临下的施舍姿态，就想把这事赶紧糊弄过去。他慢条斯理地从名牌包里掏出一沓印的花里胡哨的卡片，直接推到我眼皮底下。林先生，这次的事确实是我们分店没管好，为了赔罪，这5000块钱的代金券您收好，我们集团名下的店随便刷，希望您一家子以后常来，多给我们点改进的机会。那高高在上的语气简直跟打发要饭的一模一样，拿5000块钱代金券糊弄鬼呢。盯着桌上的跌破纸片，我当场就被气笑了。我们一家子挨了诈骗恐吓，被当众泼脏水，好好的30周年纪念日被搅和成一锅粥，闹了半天他们所谓的赔罪，就是逼着我自掏腰包继续在这个连人身安全都保不住的破地方花钱，简直是狂得没边，荒唐到了极点。我看都没看一眼，直接把那沓破券原封不动兑了回去，嫌脏了手，声音压得极低，里面全是刀子。陈总监，你的意思是我们一家子受了这么大委屈，最后1毛钱赔偿没有，还得自己花钱来给你们冲业绩是吧？陈总监脸上那面具一样的假笑瞬间裂开了，他打死也没想到我非但不接茬，还直接一巴掌把他的脸面扇在了地上。林先生，我们已经把那6万块钱的账平了，损失我们自己扛，现在又拿出这么大诚意，您这么闹是不是有点给脸不要脸了？终于装不下去了，语气里全是烦躁和反咬一口的指责，免了6万的账，猛地站起身，
居高临下死死盯着他，满眼都是鄙视。那烂账本来就跟我没半毛钱关系，是你们自己眼瞎捅的娄子。你们自己擦屁股不是天经地义吗？怎么从你嘴里吐出来，倒成了老天爷赏饭吃了？至于你说的狗屁诚意，冷眼扫过那沓破纸，恕我直言，我只看到了敷衍和赤裸裸的侮辱。陈总监的脸直接黑成了锅底，双手抱胸往椅背上一靠，眼神冷得像毒蛇。那你想怎么着？你自己开个价，我警告你，别给脸不要脸。盯着他那副死猪不怕开水烫的臭脸，我彻底放弃了跟这种人渣讲道理的念头，冷笑一声，一把拎起包，拿上老爸老妈的随身物品。我想怎么着，你们马上就知道了。撂下狠话，连个多余的眼神都没给，带着老两口直奔前台。在那俩货见鬼一样的眼神里，我掏出卡，把我们自家消费的2088块结得干干净净，接着扯下账单小票，头也不回地杀出了这家恶心到家的破酒楼。回到家，安顿好受惊的老两口，翻出笔记本电脑，直接开干。深更半夜，屋里只剩下键盘疯狂输出的暴击声。我把下午踩的这惊天大坑原汁原味的全盘托出，连标点符号都不带漏的。从6万2的霸王账单到死胖子经理的恐吓威胁，从极品老赖的电话洗脑到警察天降正义抓人，连带着警察叔叔科普的杀猪盘套路，还有那个陈总监拿5000块破券装大爷的恶心嘴脸，所有细节所有对话1比1硬核还原，锤锤到肉。接着放出致命实锤，经理扬言扣人的视频，骗子破防的变声录音，还有那张打了码的天价账单，全部作为雷神之锤挨个砸到网上。帖子最后直接敲下一个能在本地炸翻天的核弹级标题，坐标壁垒，人均上千的高端酒楼庆贺父母纪念日，竟被陌生人强塞6万账单，区域总监甩5000代金券逼我闭嘴。检查完毕，鼠标一点，全网分发，本地最大论坛、探店平台、个人微博3管齐下，全平台轰炸，确认发送。我心里门清，真正的绝地反击这才刚拉开大幕，互联网的爆发力简直猛得超乎想象，帖子发出去还没1小时，手机提示音直接疯了，狂响不停，评论转发点赞的数据像疯狗一样往上狂飙。我操，6万块，这破店想钱想疯了吧？这老千的手法太他妈恶心了，专挑和睦家庭下黑手，纯的心理变态。博主临危不乱，报警录音，手撕经理一套，丝滑连招，太飒了！智商碾压局，疯狂打 call，5000块代金券，哈哈哈哈，笑死爹了！这酒楼的公关是脑干缺失吗？一开始吃瓜群众还只是追着骗子骂，替我们一家子抱不平，但很快舆论的风向直接原地起飞。我这篇硬核爆料就像颗深水炸弹，直接把这家店底下的烂泥全给炸翻了，评论区瞬间失控，演变成了一场讨伐无良酒楼的全网诉苦大会。总算有人把这黑店扒皮了。上次公司团鉴定的包间被强行截胡，经理装死连个屁都不敢放。他家后厨我误入过，那画面简直不可描述，狗看了都得吐，一身黑。服务态度烂到家，服务员个个顶着张死人脸，拽到258万，哪来的脸装大爷？菜里吃出钢丝球，找他们要个说法，最后就给免了一道菜的钱，当打发要饭的呢。无数被这家店恶心过的苦主全在我的帖子底下抱团取暖，疯狂倒苦水，一条条带血的真实验证，直接把这破店所谓的高端遮羞布撕了个稀碎，露出里头又当又立的恶臭底子。第二天刚睁眼，抓起手机一看，事情已经闹翻天了，稳稳霸榜本地热搜第一，酒楼天价账单，新型亲情绑架式诈骗，5000元代金券，几个词条红得发紫，后面全挂着个触目惊心的豹字。我的账号一夜爆粉几万，私信直接卡死，全是网友送来的力挺。还有成吨的酒楼黑历史，本地各大媒体和电视台的记者像闻见血腥味的鲨鱼一样疯狂找我，抢着要给我做独家专访。最炸裂的是，市监局的官方大 V 直接空降评论区，宣布收到海量实名举报，马上成立专案组，对这破店立案死磕。这把火算是彻底点着了，蝴蝶刚扇了下翅膀，一场能把这餐饮巨头连根拔起的世纪飓风已经杀到了跟前。当天上午，股市刚敲钟，酒楼背后的上市母公司股价直接跳水大崩盘，开盘没半小时暴跌5%，几个亿的市值瞬间灰飞烟灭。总部公关部的热线电话估计都快被骂冒烟了，全线崩盘，整个集团上下全在救火。我心里冷笑，那个狂得没边的陈总监以为拿5000块钱就能买我闭嘴，这会儿估计连想死的心都有了。下午手机里钻进来个陌生号码，刚接通，对面立马飘来一个低三下四，甚至透着股子惊恐的颤音。喂，请问是林峰林先生吗？我是餐饮集团总部公关部的负责人，我姓周。林先生，我们为底下员工那种没脑子的弱智操作，向您全家磕头认错。这事儿绝对是我们管理的弥天大错，我们全盘认罚。林先生，您看您哪天得空，我们集团董事长想亲自登门，给你二老赔罪。
听着对面快要哭出来的求饶声，我内心毫无波澜，甚至有点想笑。这结局早就在我的算盘里了。你退一步，资本的獠牙就能直接把你撕碎。只有拿刀子直接捅进他最在乎的骨架和招牌里，他才会乖乖跪下当狗。时间地点你们挑，不过丑话说在前头，我会带着律师过去。我知道我要的那笔天价精神赔偿终于要送到手上了。谈判桌直接搬到了5星级酒店的 VIP 酒廊，绝不去他们自家那乌烟瘴气的破店。带着老两口，还有我那专打商业官司的死党大律师，准点杀到。餐饮集团的大老板现身了，50出头，头发花白，套着件低调的重装，看着还挺像个文化人。屁股后面跟着的就是那个打电话求饶的周公关。至于那个死胖子经理和傲慢的陈总监，估计早就被开除献祭了。我们前脚刚迈进去，董事长立马弹起来，踩着小碎步就迎了上来，半句废话没有，直奔我爸妈跟前，猛地一个90度标准大鞠躬。叔叔阿姨，对不住了，都怪我们管理烂透了，让底下这帮蠢货在二老大喜的日子里给你们添了这么大堵。我代表整个集团给二老赔罪了。这态度挑不出半点毛病，绝对是拿出了顶级公关的诚意。老爸老妈都是本分人，哪见过这场面？堂堂大集团董事长弯着腰大鞠躬，吓得老两口手都没地方放。我一把扶住老妈，眼神都没晃一下，稳稳接下了他的道歉。道歉只是个态度，想平事儿必须得拿出真金白银的诚意。刚一坐下，董事长连客套都省了，直接拍出集团的红头文件。那个死胖子赵强，还有他背后的靠山陈梅，已经当场卷铺盖走人。林先生，钱再多也抹不平您全家的精神损失，但这锅我们背，必须让您看到诚意。他冲旁边的周总监使了个眼色，一份厚厚的合同推到了桌面上。我带来的死党律师一把接过去，眼睛跟雷达一样开始扫射。第一，你们家这回掏的所有钱，律师费、误工费，只要沾边的，集团全给报销。第二，集团单独拿出现金10万，算是给二老押金的精神赔偿款。第三，也是最狠的一招，我们直接拿20万砸进反诈账户的池子里，抬头全写您林先生的大名，专门去帮那些被坑的受害者。讲真，这套连招砸下来，属实超出了我的心理价位。尤其是拿我的名义砸钱做慈善，这帮资本家脑子转的是真快，妥妥的危机公关天花板，想把这盆脏水洗成金字招牌。但这还不够，我心里惦记着个更大的雷。钱给的很到位，但我更想知道，你们这烂摊子打算怎么斩草除根？今天换成个软柿子，怕是早就被活生生吃干抹净了吧？董事长脸色一沉，郑重其事地点了点头，反手又从包里掏出一份红头文件。这是连夜赶出来的死命令，专治各种大额天价单的漏洞。下周一全国分店直接锁死新规矩，只要账单过3000，必须本人手机扫脸加签字，漏一个都不行。谁敢再不打招呼掏钞转账挂单，哪怕是1分钱，涉事经理当场滚蛋，门店自己掏腰包填窟窿。真得谢谢您林先生，您这块硬骨头算是把我们集团那点烂疮全给挖干净了，算是给全公司上下挡了一道致命的雷。老头又站直了身子，规规矩矩地冲我欠了欠身。看着这出戏唱到这，我心里门清，局彻底破了。恶心人的砸了饭碗，闯祸的放了血，还顺手把这破行业的漏洞给强行堵死了。死党律师比了个 OK 的手势，我这才冷着脸，算是替老爸老妈接下了这份天价赔礼。没过几天，警方那边的蓝底白字大通报直接霸屏，那个满嘴跑火车的骗子刘刚老底全被扒光，进去吃牢饭了，没个几年绝对出不来。电视台那期硬核反黑节目也趁热打铁上了黄金档，满屏幕全是我这波教科书级别的极限反杀，顺带给全市人民狠狠上了一堂防诈骗的防身课。至于我个人，连根头发丝都没露，满网都只剩下一个神秘霸气的林大哥传说。这场离谱的天价闹剧算是干脆利落的画上了个痛快的句号。某个午后，王警官那边突然切过来个神秘专线，听筒里钻出来的竟然是那个骗子老赖的儿子刘小辉。小孩嗓子哑得像吞了刀片，隔着屏幕都能闻到那股子心力交瘁的味儿。对不起，又来烦你了。电视我看了，案子也结了，我爸进去了，活该。酒楼赔的钱还有那笔捐款，我都听说了。谢谢你没把我们孤儿寡母逼到跳楼。我这几天跑了个兼职，在后厨端盘子洗碗，钱不多，但我以后一定干干净净赚钱。刘小辉，以后路还长着呢，你爹造的孽别往自己身上扛，别让他的烂事把你这一辈子毁了。挺直腰板做人，死命读书，活得堂堂正正，别沾他半点臭毛病。这
这就是你能给出的最牛的晦气。对面瞬间没了动静，过了好半天，才隐隐露出一丝死死憋回去的哭腔，手里攥着白拿的这10万块钱，没默契，直接连办了2件大事。第一，砸重金包了个高端私房菜的顶级包间，给老两口重新补办了一场安安静静的30周年大庆，没那帮乱七八糟的戏精，也没那些瞎打量人的狗眼，一家3口关起门来，吃的比谁都舒坦。饭桌上闷葫芦一样的老爸，破天荒的主动端起了高脚杯，眼角直泛红光，盯着我这亲儿子。以前总觉得你在外面混得再牛，也是个没长大的毛头小子，生怕你一个人在外面被这社会生吞活吞了。惊了这回的雷，我才算醒过味儿。臭小子早就满级神装了，现在都能给家里老爷们挡枪眼了。老爸打心眼里服了。老妈在旁边根本绷不住，金豆子啪嗒啪嗒往下掉。多亏了这臭小子脑子灵光，不然我俩这老胳膊老腿的，被人当猪仔卖了，还得替人家鼓掌呢。3个人看着对方的傻样，瞬间笑作一团。之前积攒的所有憋屈火气，全在这一桌子好菜里彻底蒸发了。经历过这场劫难，一家人的血槽反而全加满了。第2件事，拿着手里剩下的钞票，直接包圆了老两口心心念念好几年的云南奢华7日游，订机票包酒店做攻略，全程 VIP 一条龙服务，我全扛了。在机场大厅看着老两口跟个好奇宝宝似的拿着登机牌研究半天，还对着落地窗外的飞机疯狂自拍，那种成就感简直比中彩票还爽。靠自己的硬实力护住了亲爹亲妈，顺手还圆了他们的梦，这他妈比我谈成1000万的融资大单还要让人上头。就在起飞前，账号后台叮的一声，竟是那家酒楼官微发来的万字感谢信，里面全是大写的福气和道歉，感谢我凭一己之力把他们集团千疮百孔的烂摊子给硬生生盘活了。底下的评论区更是直接炸裂，满屏的彩虹屁。这才是降维打击的终极奥义，教科书级别的绝地反杀，给大佬疯狂磕头，不飒心肠就得配上金刚手段，怼死这帮无赖，看着真解气。凭一己之力肃清整个餐饮圈，哥，你就是电，你就是光，你是唯一的神话。窝在飞往昆明的头等舱里，看着窗外大片大片的云海飘过，心里出奇的安静。这口从天而降的6万块黑锅，简直就像一场魔鬼测试，狠狠捏了一把我所有的底牌。爽的是，这份卷子我直接打出了超神的暴击成绩。